哟哈喽，欢迎回到自告收藏，今天又是我们一个月一度的新品介绍单元，本次的节目由有闲购物赞助播出，那我们就来看看近期有什么新品好物。首先是本季讨论度最高的动画之一，葬送的芙莉莲，光是在 SEGA 方面就一口气推出了四位角色，总觉得后续还会再出现配拿武器法杖的版本。而平价的 El Coco 精品则是以坐姿为主题，还原了马车上的场景，也让作品增加了不少故事代入感。另外 Flew 精品方面，招牌的泡面盖公仔设计绝对也是要在新番 IP 上尬上一脚。最后同样是师徒组合，高单价 PVC 作品 Design Coco 让玩家们可以自由选择套组或是单人物购买，不过要凑齐两位角色想必会对荷包上造成痛击。 SEGA 精品香格里拉开拓意境，亚瑟潘西鲁贡，这部动画是让橘子我一看就上瘾的本季新番，在画面与配乐都有极高的水准，推荐给大家。而在一番赏的部分，香开也率先在11月登场，虽然此次并无直接立体化公仔，不过 A 赏的兔子还有亚克力立牌也都是橘子我很有兴趣的部分。 SEGA 咒术回战涩谷事变帐相，从上周精彩的打戏也让我明白原来赤血超速可以强到这种地步。 SEGA 精品五条悟下游节坐姿，略显嚣张轻浮的动作也显示着两人对自己实力的自信，加上本月的咒术一番赏，战损的虎杖也是难得让橘子我眼睛为之一亮，如果左手能再开一个洞的话，想必能更加还原。还有超有喜感的 M 赏迷你机械丸，想必也是大家心目中的目标之一。 Figua C 罗超级战海贼王，鲁夫五档巨人，此次为了迎合设定里的巨人印象，连分量上官方也是加大再加大。 NH 限定普吉拉玛 DX 鲁夫，继悟空发售之后，这回就轮到了海贼王了，难不成下一弹就是火影跟死神吗？战光绝境司法岛篇最终决战，鲁夫与罗布路基，即使后面出现了许多档位，不过二档一直是橘子我心目中最感动的一幕。 SHF 托拉法加罗入侵鬼岛，这回附赠的超搞笑表情绝对是一大亮点，也害橘子我不争气的入手了。其余商品还有 WCF Lux Stories 鲁夫与娜美， DSF TGS Extra 托拉法加罗 Change Bird 与博雅汉考克。最后虽然鬼岛篇也告一段落了，不过一番赏的百兽海贼团飞六包倒是难得取景了有趣的反派画面，七龙珠 Z 君 Materia塞尔人纳霸，嘴炮战士再添一名，期待之后到货与利库姆摆在一起。游戏王怪兽之决斗，千年积木与千年钥匙，配上前阵子才开放预购的千年喜帐，离全部神器七件收齐大概还有一段距离。 Monster Two World Q 版青眼白龙与 Q 版恶魔，经典的贝卡斯卡通牌组，这绝对不买不行呀。 MH 合玩普吉拉玛 ES 间谍加加九套组，一改过去的场景元素，采用统一地台的设计，配上比例放大的半身胸像，希望在涂装上也能发挥得更好。而在精品方面也是大量来袭，除了 SEGA 有各种百变的安妮亚之外，版 Bristol 方面有一家三口的坐姿组合，我的英雄学院 Combination Battle， 欧卢麦斗对决 All for One， 堪称我英最经典的战役 The Evil Villains Plus 女神纳甘，极具特色与傲人上围的妹子，也是在我英作品中少数我很喜欢的女角。另外在本月的一番上，绿谷与坏里的组合也是非常的赞，也是除了 PVC 之外另一个相对平价的选择。 Figua C 罗超级战火影忍者，漩涡鸣人仙法龙盾螺旋手里剑，以石块及烟雾构建支撑本体的方式，并搭配旧化战损的服装，虽然少了点过去满满的透明剑，不过也是看起来利落不少。精品 Memorable Saga 白，作为故事初期令人印象深刻的一段，一直希望在性别设定上能是个妹子的角色。 Bridge 死神 Vibration Stars 黑崎一护，总觉得一护的头发似乎在三维模型上很难呈现。大软胶精品蜡笔小新，兼具动态与画面感的作品，也让人回想起风情云涌的丛林冒险，一群大人用屁股走路的画面。 USC Power Parade 家庭教师泽田刚吉，情怀满满的作品，大概看过这部动画的朋友想必都有一定的年纪了吧。 USC Power Parade 刀剑神域同人无心夜的咏叹调，这回的面向表现看似比前一款同人还要利落许多，也勾起了我购买的欲望。 G
GSC Power Parade 电狱叛客边缘行者，作为去年9月广受好评的赛博朋克题材动画，相关的 PVC 作品倒是难得一见。香露娘、哥布林杀手二、剑之圣女与女神官，单支要价近5000大洋的价格，对于地台与火焰呈现的方式，总觉得还能再更好一些。SOL 盾之勇者成名录、拉夫达尼亚比基尼盔甲，移去了平时包紧紧的内衬，配上向前俯冲的突进感，还有展现出大腿的线条，根本企图引人犯罪。Metal 罗波魂、钢弹 C Freedom、正阳自由钢弹以及不朽正义钢弹，每次对于心机的出现及更换，都会有一段内心需要接受的阵痛期。另外，在组装模型方面，也率先的推出了 HG 1:144的版本，以及 SD 的正阳自由钢弹。那么这次的新品介绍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能找到理想的玩具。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哟。那我们下次见。